2022款丰田 Ego 谍照曝光，动力升级新体验，请点赞订阅，谢谢。原标题2022款丰田 Ego 谍照曝光，动力升级新体验，第三代丰田 Ego 的谍照首次曝光，该车型将于2022年面世。新款 Ego 可能在今年10月两年一度的东京车展亮相。从与标致108和雪铁龙 C 一相同的平台转到了丰田的 TNGA 架构。外观方面，新款丰田 Ego 从最新的 Yaris 中汲取了很多灵感。它们拥有相似的前保险杠和前大灯，而后挡板拥有相同的后掠角度设计。它们也都拥有大型的后轮拱。而在车内部， Ego 可能采用致炫的仪表板布局。动力系统方面，新款 Ego 可能会使用当前车型的 1.0 升三缸汽油发动机版本，但它将采用 TNGA 架构，计划实现电气化。致炫搭载了混合动力，这在 Ego 中也很容易实现。而且一旦如此， Ego 就可以对标大众的三款电动汽车了，如大众 e-up、斯柯达 CTGO e-iV 和西亚特 Mi Electric。 丰田曾经在2016年表示，我们已经在欧洲进行了一些电动汽车短距离城市道路的试验，所以将来电动汽车一定会成为我们计划中一部分。丰田在2019年末进一步证实，丰田正在积极策划该如何做出一款零排放的 A 级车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